明清时期，潍坊就是一个发达的制造业城市，在这里孕育出一所扎根制造业、办学特色鲜明的高职学院——山东科技职业学院。1978年，学校在改革开放的春风中应运而生。1993年，学校开始第二次创业。2001年，顺利晋升为高职学院，在校生突破3000人，资产增加近20倍，实现第一次跨越。到2007年，学校在校生达11000余人，固定资产4.2亿元。2008年，成为全国百所示范性高职院校建设立项单位之一。2010年，经教育部批准，获高考单独招生资格，是我省6所单招高校之一。毕业生就业率连年名列前茅。2009年，山东省人力资源与社会保障厅发文公布，山东科技职业学院以96.80%的正式就业率，名列全省同类高校第二名。创新是发展的灵魂，历经风雨，在自我发展中逐渐培育起来的领导班子，团结和谐，理念先进，成为学院事业发展的坚强核心。新的一届领导集体继续秉承开拓创新的优良传统，带领山科人以自我断腕的勇气锐意改革，取消档案工资，建立起了职能包干、劳酬容促的内部运行机制和人事分配制度，在内部管理上实行院系二级管理，部门拥有自主办学权、分配权和用人权，在分配上实行工作量薪酬制，彻底打破了铁饭碗，在用人上打破身份级别，全部按照想干事、能干事、干好事的原则和公开平等竞争择优、竞争上岗。通过十几年的机制改革，教职工由过去的要我干转变成我要干，向心力、凝聚力显著增强，干事创业氛围浓厚。实践教学是职业教学发展的瓶颈。学院从1986年开始，尝试在校内建设生产性实训基地，自主解决这一难题。经过20余年的发展，学院10个专业群、41个专业，配套建设了11个股份制生产实训基地和11个专业研究所，形成了专业群加基地加研究所，校内产学研一体的办学格局，具备了完善的学生实训条件。示范建设取得突出成绩，校本教材开发力度全国领先，获国家级教学成果奖1项，3门课程被评为国家级精品课程。学院积极探索教学做一体化的教学模式，根据专业特点，创新实践了5合1、3元互动学做一体，职场化教学为主的创业导向型人才培养模式，形成了经省教育评估专家评估认定的产学研结合和国际交流与合作2项办学特色，被评为评估优秀等级。2009年，学生在基地参加生产性实训140万学时，占实训总学时的65%，实训基地自主经营，自负盈亏。在完成实践教学任务的同时，生产产品14大类、106个品种，宝达牌活塞品牌影响力位居全国同类产品前5名，电瓶供水系统统领潍坊市场，滩涂养殖技术引领潍坊养殖业的快速发展。2009年，基地产值超过2亿元。潍坊市根据学院共建中小企业研发与培训中心，成为影响区域经济建设的重要角色。在
在实习期间，我就来到了学校的宝达服饰有限公司实习作业。在这里，我边实习边实践，在很短的时间内就达到了临岗作业的标准。学院高度重视学生创新能力培养，仅2009年申报新专利102项。体育教学改革领先同类院校，跆拳道、舞狮、武术等在全国大赛中获奖，学生赴欧洲进行文化交流。问渠哪得清如许，未有源头活水来。山东科技职业学院坚持面向潍坊、面向行业、面向国际实施开放办学，形成了学院主动服务潍坊、潍坊全力支持学院的良性互动格局。这些年来，学院按照经济规律办事，区域经济的重点在哪里，学院的人才市场就到哪里，区域经济的经济增长点在哪里，学院的人才培养的发力点就在哪里。学院牵头组建了山东纺织服装职业教育集团，与潍柴、南车四方等企业建立起紧密型的合作关系，华特班和鲁泰学院相继开设，搭建起工学结合、培养高技能人才的平台。山东科技职业学院在对学生的就业定位、教学这个方案的制定上做的都比较差。学院从1997年开始探索国际交流与合作办学，至今已与14个国家、80余所学校建立了友好合作关系，成功主办了2届国际友好学校校长论坛。韩国釜山政府启动的东北亚人才培养项目，将学院作为在华唯一合作伙伴，拓展 KFA、中韩等3个中外合作办学项目，为开放办学提供了良好的环境。2003年10月，乌克兰副总理来山东访问时，专门约见徐建明院长。2006年，韩国驻青岛领事辛亨根先生专程到学院拜会，对学院办学给予高度评价。学院是全国计算机等级考试考点、托福考点、韩语 TOPIK 培训与考试中心、日语等级考试中心。2010年，我院与山东大学、浙江大学等10所高校被山东省政府授予山东省中小企业管理者培训基地。30年的改革，30年的创新，山东科技职业学院坚持办人民满意的职业教育，人才培养工作取得实效。学院的产学一体、开放办学特色多次在全国、全省专题会议上被推广介绍，先后获得全国纺织教育德育先进集体、全省普通高等学校毕业生就业工作先进集体、山东省10大服务业强势品牌、中国企业教育百强学校、全国教育改革创新典型学校、中国综合实力百强院校、全国工人先锋号、山东省德育工作先进高校等多项荣誉称号，成为山东省制造业紧缺人才培训基地、中国纺织服装教育学会常务副会长单位。通过产学一体化的教育模式，增强了学生适应社会的能力，为我们以后的就业提供了更为广泛的空间。我现在成绩的取得和学校先进的教育模式十分不开。省领导黄胜、王军民及省经信委、省教育厅领导等来山科视察时，对山科实行特色教育的路子表示充分肯定。2009年，驻潍高校联席会议在我院召开，潍坊市市长许立权对山科作出很高的评价。他说，山东科技职业学院坚持为区域经济服务，近年来培养了50000多名高素质技能人才，为潍坊的经济建设和社会发展做出了突出贡献。特别是学院成为国家示范性高职院校以来，更是辐射和带动了潍坊市职业教育的改革和发展。山科院注重通过参与重大社会活动提高学生综合素质，近年来山科大学生积极参与国家重大活动的事迹引起中央、省市等国家主要媒体关注。
从2008年北京奥运会开始，山东科技职业学院派出3000名大学生奔赴北京担任奥运会安保任务。2009年，300名大学生志愿者赶赴北京担任祖国60年大庆安保任务。2009年全运会分赛区，城市志愿者全部由商科大学生组成。2010年上海世博会世人瞩目，商科学子又一次担负起重要使命，赶赴上海全程服务世博会。新华社、人民日报用重要版面突出位置刊登了商科大学生志愿者的事迹，引起社会强烈反响。在创业，引万道清泉浇青青原土，百年树人洒一腔热血，与巍巍栋梁。今天的山东科技职业学院正昂首阔步，向着国内先进、国际知名的创业型高职学院的发展目标迈进。